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交易修行成长驿站。本频道所有言论都将构成您的投资建议，切记一定要从头到尾逐字听清楚。我讲的是方法论，不是某一个投资标的简单的猜方向啊。然后我看到很多朋友看完我前半部分的这个 K 线分析以后，后边就总是忽视掉啊。但实际上前半部分的 K 线没有后边的重要啊，因为什么？我现在录这个视频分析的是目前为止的行情，这个 K 线是动态的啊。等我上传视频本身就有延迟，等你们看到又有延迟，然后这个时候 K 线一直在变化，所以你拿着这个交易策略去应对你的交易，恐怕有很多时候都会有问题啊。所以我希望什么？来到我的频道一定要学点东西啊。我郑重的承诺大家，我不会浪费你们的宝贵时间，绝对不会啊。只要你用心听，潜下心来，踏实听我在说什么，讲什么方法论，你一定会得到的啊。那好，我们继续看比特币盘面。午间行情的时候，它拱了上来，然后它还是没能站上去啊，然后甚至怎么样，这个小的区域的底部上升趋势线的下沿也没能站住，然后又掉了下来啊，然后目前它又往上拱，所以这个行情一定要灵活的应对啊。然后目前看的话，它有可能 A、B、C， 也有可能它要三角震荡吗？ A、B、C、D、E 三角震荡结束后，如果是缩量，然后踩住，它还要上升一波吗？都不好说啊。反过来也有可能什么样？三角震荡有的时候也会不是跟着前面的浪走，它也会掉下来，只是大概率它会延续之前的这个，无论是这个区间还是这个区间的三角震荡，都是延续了之前的方向。那在这儿，如果它要是再画一个三角震荡，它还会向上吗？不能绝对啊，一定要随时都做好反方向的预案。那好，今天的行情呢，暂时就说到这儿，但是我有必要跟大家简单概述一下目前宏观上的资本市场的动态。罗素2000，也就是美国中小企业的指数，还是没有什么力量啊。说白了，本轮行情美股还是微软、谷歌、英伟达，包括特斯拉最近有点回调，这些主流的这个AI 相关大数据，包括 Facebook、区块链、元宇宙这些板块的带动所上涨的这个行情啊。但是实际上只有一小撮股票在往上拉着这个指数往上走，但是像罗素2000这种中小企业就很明显没有什么劲儿啊，它顶多它就是箱体震荡。然后我们再看一下，简单看一下就年前收盘的沪深300 A 股，留了一个悬念啊，也不知道它能不能冲上来。但是今天早间我看新闻的时候发现什么，证监会新上来的证监会主席稽查了一些券商啊，我就不点名了。然后什么事儿呢？就是券商跟这个从业人员跟上市公司还有一些内部人员勾结做内幕交易这么件事儿啊。然后怎么样了？罚了很多款，但这个不是个案啊，还有大的。所以说像这个我们做无论是哪个市场都是要警惕这些事儿。像韩国市场它也是经常有这种内幕的问题，包括前一阵子去年年中任昌丁
很有名的影星啊，影视歌3期的明星，完了也是勾结一些资金，然后利用传销等等方案骗了很多散户的钱啊。也就是说，这种问题是资本市场来说是家常便饭，如果你要是没有应对能力，很容易就栽在里边啊，很容易。然后就是因为这样，目前这种状态，包括币圈也是如此。这一轮主要就是什么？比特币、以太坊带动整个行情向上走，然后紧跟着的索拉纳，还有像之前 AVAX， 还有 Link， 还有 ICP， 前些时间的 DOT， 还有 ADA 这些主流的币有点劲儿啊。然后像传统的 LTC， 甚至 BSV 都是非常疲软的啊，只是灵光一现。很多主流币根本就没劲儿，又很奇怪啊。包括这个 DeFi 板块的这个 UNI， 很多，但这次起来的有一些新币，无论是 Word 还是 OP， 然后还有像之前的 Monk， 这些新的概念啊，这种新概念的股一直都有这种币，但是主流的传统大的市值排靠前的很多币，它是没有太大的力量的啊。所以说无论是美股还是币圈，都是隐约感觉有点奇怪。因为通常之前的这个经验来看，只要是比特币先上涨，然后老二以太坊跟着上来，比特币高位盘整，这个时候很多主流山寨币就应该起飞了啊！我说的起飞可不是涨个10%、20%这种涨，而是100%、200%、300%这样的涨，甚至1000%。但像现在 Polygon 这种马蹄力量都不是很大啊，像 XRP 这种就不用问了。所以大家伙还是要警惕，大的行情好的机会肯定是有的啊。所以这个时候我想借用一个查尔斯·狄更斯法国工业大革命背景期间双城记上的一句非常精彩的文章啊，描写这个伦敦跟巴黎两座城市的状态，实际上非常应景的联系到我们现在的资本市场。这是一个最好的时代，这是一个最坏的时代，这是一个智慧的年代，这是一个愚蠢的年代，这是一个光明的季节，这是一个黑暗的季节，这是希望之春，这是绝望之冬。人们面前应有尽有，人们面前一无所有，人们正踏上天堂之路，人们正走向地狱之门。确实是希望之春啊！因为什么？像币圈这种行业，你可以用非常少量的资金就可以撬动很大的杠杆，不像股市，你有最低多少钱你才能玩。币圈不是这样的啊，很少的钱你就能玩。然后这是一个黑暗的季节 ，A 股的这种状态，年前死了很多人啊，无论是中小散户，还是包括业内所谓比较厉害的私募大佬，规模比较小的一些基金管理人，很多啊，年前的事儿，跳楼的跳楼，自杀的自杀，跑路的跑路，实在是惨烈啊，很是热闹。所以说我们散户想赚钱，一定要怎么样？做好风险管理。那想做好风险管理，你就要耐心的懂得这个资本市场的规则、逻辑、交易的方法，安全的规避风险，获得稳定盈利的可能性，这是非常系统的工程啊。然后我们看一下，有一位朋友留言，主播能讲讲你个人仓位管理的方法和投资标的吗？
我简单留了一些言啊，但这个是比较普遍的问题，也是非常重要的，尤其在资本市场这个当口上，很多投资热情也开始调动了起来，然后有些人该离场还有离场，包括在 A 股转向币圈的人也不少，所以在这个当口一定要，无论是小白还是有一些交易经验的人，我想聊一聊仓位管理还有投资标的。稍微大一点的意义上讲啊，仓位管理实际上是资产管理啊。简单来说，你的个人收入定期存多少，这是一种投资啊。定期是比较安全，有一些利息的收入，但是它同样也要面对超发货币带来的通胀。活期备用金这个不用说，大家日常肯定会有这样那样的问题，还有一些每个家庭都有突发状况，所以说有一些备用金去等待这个使用是正常的。还有我们日常开销，吃喝拉撒必须要花的刚需的需求，你花的多还是节衣缩食，都是一种投资啊。投资让你活下去，或者是你的生活品质稍微有些改善，让你开心，活的品质有保障，那你的投资预算就会大一些。还有接下来就是商业保险，你买不买？除了社保跟养老保险以外，商业保险你买不买？理财产品买不买？这两项啊，我建议大家，除非你是非常懂，要么你就不要碰。尤其是国内，我为什么这么讲？商业保险本身它长长的合同，大家伙儿都应该看过啊，好多片儿。它的本质是什么？就是赌你看不懂，就是干嘛？规避风险，把他们的风险全部转嫁到你身上，包括理财产品啊，好多所谓的保本的理财产品都很有可能是个大坑，所以这些东西不要买，基本上就不要碰。还有，如果但凡你能看得懂的话，你可能就自己做配置了啊。因为什么？这些商业保险理财产品，他们拿着你的钱，人家也要去做理财赚钱，然后做这个资金大的一个，某种意义上是大的一个资金盘啊。然后股票买不买一样，这么多股票，每个股都在下跌吗？或者是每个股都在上涨吗？你要了解整个经济环境，包括这里头非常鹤立鸡群的一些企业，等它价格回落比较好的时候，进场时机要不要买？买多少？配置多少？这是问题哦。也就是说，你要对这个投资标的要清楚，它有没有增长预期，它有没有风险可能，这些都要做一个完善的评估啊。还有一个就是股权投不投，类似你的朋友需要开一个什么饭店、餐馆，或者是开一个什么公司，你要不要投一些原始股？还有就是重投地产，你买不买？这个当口你还买不买地产？还有压在自己手里的地产，你卖不卖？等价格稍微回调的时候，上涨反弹的时候，你要不要处理？你这样的话非常清晰的可以给自己算一个百分比，你身家所有，从地产开始，大头开始，到定期存款、保险、理财、股票，还有活期存款等等等等，把这些列一个单子，你就清楚的知道什么，你自己的资产配置合不合理，健不健康，你可不可以游刃有余的对抗这个经济环境的动荡？还有除此之外还有什么？你人民币跟外汇的对冲有没有这个预案？我们就简单看一下人民币的汇率啊，从22年3月开始有了多少涨幅？美金，也就是人民币的下跌，
最高涨幅达到16.5%，目前14%，也就是说你躺赚了多少，你躺赔了多少，很重要啊。所以这些东西你都是要考虑的，钱进钱出的百分比管理。还有比如说你要把一部分钱扔到这个币圈，你要投哪些标的？有这么多，比特币投多少，以太坊投多少？很显然比特币是龙头，以太坊老二，然后 USDT、USDC 稳定币。那这些配比你应该怎么做？还有一个大家伙都知道，山寨币涨起来涨得非常猛，那么适当的要不要少量资金配比一些比较有潜力的山寨币，也需要哦。这些都是要整体规划的，所以说不能简单的一两句话就把这个事儿说清楚了。想把这些事儿做好，要系统的学，系统的认知，然后才能怎么样得到资产增值的可能性。是可能性啊，不是一定。这个需要你综合认知能力去选择，然后持续的怎么样管理你的账户，管理你的整个资产投资组合，包括你的仓位管理。还有关键是任何资产都有什么增值贬值的可能性，包括美元它也会有贬值的可能性。就像前一阵美元一直是往下跌的啊，其他欧元、日元、韩元都是向上涨的。所以说这些东西都要了解，你才能怎么样抗风险去管理你的资产，然后通过周期，通过资本市场，让你的资产至少不要受到通胀、贬值、亏损，尽可能跟着周期，跟着指数缓缓的向上，得到财富增值的目的啊。那好，今天就讲到这儿，明天再见。